柔軟剤選びは楽しいぞ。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鹿ちゃん。文丹です。今日も動画を見てくれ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今天我跟文丹要久违去买日用品，然后顺便去吃晚餐，让大家跟我们这样一起去一趟。ご飯は何食べに行くの？お寿司。またか。熊本駅のとこにもあった同じ寿司なんですけど。桜町にもあるんで、そこに行きたいと思います。前動画でも説明しました。虽然是同一家店，但是我们两个是比较推荐在桜町的。然后我们今天要去买的日用品我们记录下来。バブリーズ詰め替え、柔軟剤、ボディソープ、あとネギクエッパイも買いたい。業務スーパー行かないとな。じゃあまあでも桜町の隣じゃない。あーそこね。間に合わなかったらいいんだけど。但是这就是我们今天大致上要买的东西，然后应该会再去逛一下街，看还有什么东西需要的这样子。那我们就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我们两个现在到了萨克拉玛吉，要去停车场。文当第一次来的时候啊，因为我们不知道真正的停车场在哪里，就我们发现第一次进去的停车场是公车的停车场，然后就超多公车司机在看文当，然后文当就卡在那，好尴尬哦。そう、わかんなすぎてね、バス運転手の顔が何こいつみたいな顔しとった。因为这个Sakuramachi除了是商城之外，这里好像还有公寓吧，所以就有分成是一般来商城的停车场跟住在这里的人的停车场。我跟文旦已经好久没有吃寿司了，有没有人期待？期待。我们两个噔，噔噔讲太久。三楼到了，四楼是停车场，三楼就是卖东西的了，就是这一家天草牛身丸。人めちゃ多い。ね。这个萨克拉玛奇的跟车站不一样的就是还有天妇罗，因为车站是没有天妇罗的。我跟文当第一次吃到自己的天妇罗的时候就惊为天人，超好吃，而且这边的价钱都比车站还要便宜，120日元啊，或者10日元，就是比较便宜就对了。所以我们两个就很喜欢来萨克拉玛奇。我们两个比较常吃的就是鲑鱼跟甜虾，可是现在鲑鱼肚都卖光了，就蛮可惜的。文当刚才也点了他最喜欢喝的阿萨利鸡的，阿萨利鸡的也蛮那个的嘛。我还点了可尔必斯，其实这种店的可尔必斯都会比较贵啦，可是就是想喝我就还是会点。之前给我们布丁的店员跟我们讲话了，他还说我们三个礼拜没来了。三十分钟。文章想喝的阿萨利鸡的，好吃，好吃。这里的蛤蟆很大颗，好吃。大概长这样，看起来颜色没有很深，可是它其实味道还算蛮浓的。看我来。カメラちょっと汚い。汚い。でもちゃんと映ってるよ。味？お。アサリの味なんか濃くなった気がする。虽然日本现在已经解除紧急事态宣言了，但是回转寿司这里还是为了保护大家，所以没有寿司在上面转。要吃东西的话都要用点。Hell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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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ルちゃんの真似。下から映さないでよ、太く見えるから。很讨厌。Hello。Hello。文档很可爱，只要讲 Hello， 他就一定会回 Hello。Hello。Hello。我们两个点的鲑鱼跟甜虾来了。文档每次都点没有 wasabi， 我是点有 wasabi 的。なんで wasabi 好きなの？刺激になって美味しいじゃん。魚のちゃんとした味を食べるのに wasabi なくてもいいかなって思う。いや引き出すよ魚の味。本来の。好讨厌，文档真的越来越讨厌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两个超爱的天妇罗，两只炸虾，还有南瓜、香菇，还有鱿鱼，还有紫苏叶，这个也很好吃。甜虾，ここの甘エビいくらでも食べれる。对，めちゃ美味しい。然后跟大家说，文章跟我说，你吃甜虾的时候，因为它里面都还会有，所以要把它挤出来都吃进去，才会吃到完整的虾。我之前都不知道，就蛮浪费。このさ、油がすごいさっぱりしてる。就是他们虽然有炸，可是吃起来完全不会油腻。あ、かなりさっぱりなんだよね。いくらでも食べれる。我们两个到底多爱这家店？我们已经介绍第二次了。本当に、ここまでさっぱりした天ぷら初めて食べたけど。初めて。本当に。ぶっつい。大きいのあるじゃん。お、谢谢。怎么这么好？好吃。プリプリ。プリプリ。これネギ好きだからこれめっちゃ嬉しいわ。跟大家说，它这个天妇罗真的超好吃，吃起来一点都不会油腻，好吃。好吃吗？我跟大家说，为什么我一直在笑？因为我这个相机现在架在桌上，
然后闻他讲话，他就偷偷凑到这个相机里，整个觉得他太可爱了。然后我们还点了炙烧鲑鱼，因为炙烧鲑鱼那个酱油不能这样拿起来沾，所以我们要用点的，每次点这个都是一大考验。哦，五百呢？好棒呢！好棒啊！我们今天吃这样是3553日元。でも4000円ぐらいか。嗯，今日はそんな食べてないかな。今日ちょっとラストオーダー近かったからね。我跟文章真的吃到店员都把我们记起来了。もう三週間ぶりですね。熊本真的超有人情味的。然后这里还有サクラマチ的模型，这样才可以给大家看到全部。这里一二三楼是商店，然后这个就是我刚一开始说的他们这里的公寓。四楼那边还有放一只超大的熊本熊，现在那只熊本熊戴口罩，超可爱的。我昔こういうのを作ってたんだよね、大学の時。あ、建築だったもんな。これね、いっぱい作ってた。ねえ、もうね、課題が大変でね、毎日ね徹夜してた課題の前を。おめっちゃ大変やったよ。3ヶ月もあるんだけど、結局は作るのめんどくさいから1日前で一気に作っちゃうから徹夜しちゃう。ダメじゃん。只要有在商城里面消费就可以抵停车场的钱，所以我们刚才在那边吃了寿司之后，停车场的钱就是零元。1時間60分600円。高いね。高いね。いつも寿司食べると0円か200円ぐらい。我跟文章几乎都是有吃寿司才会过来。接下来我们要来买一些算是药妆类的东西吧。这个好像在熊本是蛮大间的药妆店，我们两个是第一次来，其实一直蛮想来的，趁这次来刚刚好。你走太快了。不是啊，太快了。これこれ。身体乳。安くてコスパ高くてね、めちゃめちゃいい匂いなんです。これいつも買ってます。いつから使ったの？ね、もう。働いてすぐぐらいかな。除了ボディソープ之外还要买什么？柔軟剤、ファブリーズの詰め替え、あとネギフレッパーも買えねえな。ネギフレッパーもいや。这家药妆店真的好大哦，哇，这里全部都是化妆品。なんかすごい、なんかここにいるだけで俺綺麗なんだけど。在去找衣服软件的同时，闻到被芬香剂吸引了。今もなくなったからね、寝室の。お、いやこういうの見るとさ、売れてる方買いたくなっちゃうの俺。哦，那个売れてる，就是会被这样骗。来了柔软剂。去年柔軟剤，我柔軟剤選び一番好きなの。だからめちゃめちゃ悩むんだよ。文章最喜欢香香的了。日本的柔软剂卖场很贴心，都有这种可以小罐闻味道的。然后这里也有放那个文章要买的消臭剂的詰め替え。これが一番良さそうだけど、今一点嘛，人気だね。香りが残らないタイプにしようかな。あ、でも。どうせなら香りついた方がいい。ついた方がいいと思う。個人しよう。香りつくもいっぱい持ってるよ。じゃあこれでいいんじゃない？完全に匂い消すよ。優柔寡断。我们家这种洗衣服的、选柔软剂的工作都是交给文章，因为文章在这方面非常非常的讲究又很专业。これもいい匂い。就文章看了一圈，觉得这里没有特别喜欢，他决定要在网络上面买。こだわり強いんで、ネットで買います。这茶感觉很厉害，强国流流茶。我真的很喜欢看日本的饮料哎，因为我觉得日本的饮料包装都很漂亮。不知道大家来日本的时候会不会这样看？見てるじゃん。嗯？イロハス、阿蘇の天然水だって。サンスイッチ、熊本。要支持一下我们熊本。好吧。我们晃了一圈之后啊，这里又看到有在卖柔软巾的地方。文章闻了之后觉得还不错，现在考虑要不要买这个。大家懂我每次都陪文章挑这个挑多久的心情吗？文章已经在犹豫要不要买，已经花了20分钟了。他现在上网查评价，我觉得文章这点真的跟我非常不一样，我就是会直接买，然后他就要查得很清楚这个评价怎么样。你们看他多烦恼，可是这也是文章的优点啦。欢迎新友。嗯，一哦。他刚才在犹豫那两个，结果现在买了一个全新的。結局ね、いろいろ違うやつを試したいんだよ。我们现在已经回到车子里面了，因为现在超暗的，我们用文章的手机来帮我们打灯。手机？手机は携帯。哦，手机。对，手机。好可爱。刚才我们除了买本来要买的东西之外，我还另外买了这个胶原蛋白的饮料。他把它进来养。好喝なの？他们好喝姜太奶。啊，不好喝。不好喝，不好喝。苦手。ジャムって感じだね。苦手。不推，不好喝，不好喝，你讲太直了啦。虽然锦衣世泰宣言结束了，可是走在路上的人其实也没有很多啦，还是因为这里是熊本，其实真的跟东京的人潮是差非常多，平常就是这样。やっぱみんな車で動いてんだね。好啊，那这个影片就这样子啊。今天这个影片就是一个非常简单、非常简单的 vlog， 而且我们还是从晚上开始拍，这样。ただの日常だね。
不知道为什么，虽然我们平常是拍日常啊，可是今天拍这个影片，像我们现在坐在这里讲话，就觉得好像跟大家更近的感觉。好棒，好棒。你不要很烦欸，我跟大家说，就是真的在日本啊，有时候会觉得有点寂寞嘛，然后就是我常常就会看留言，就觉得哇，好多人在关心我们哦，就特别感动。谢谢，谢谢。好啊，这个影片就这样子啊，我们下一次影片再见，大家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君と終わらない歌を歌おう、たとえ夜が明けようとしても、お祭り。